大家好，我是苹果妹。今天呢，我们要来开箱 AirPods 第3代。那我会那么快收到 AirPods 3呢，是因为我跟一个香港的代购买的，它的名字叫做中环艾伦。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呢，我会贴链接在下方哦。那我自己呢，本身是 AirPods 1、2代的忠实用户，所以我非常期待这一次第3代的表现。包含说我希望它的续航力更长啊，或者是音质表现更好，还有它的外形设计能不能够再更加精简，都看这一次的第3代咯。此外呢，除了 AirPods 1、2代，我也是 AirPods Pro 的用户，所以今天呢，我会稍微比较一下。那么现在话不多说，直接来开箱吧。这个呢，就是我们这一次的 AirPods 3了。然后大家看到它的外形呢，跟我们的1、2代比起来，它的大小呢，其实就是左右这样子相反过来，就是1、2代你直的把它摆成横的，其实就是第3代的大小。那一打开之后呢，大家应该马上就发现这个外形呢，跟 AirPods Pro 真的超级像的。然后我自己呢也实际把 AirPods Pro 它的耳塞拿下来，发现它们的外形可以说是95%是一模一样的。大家看一下，然后我把这个耳塞拿下来，有没有？根本就一模一样啊！然后我刚才试着把这个拿掉耳塞 AirPods Pro 还有这个 AirPods 第3代戴在我的耳朵上，戴起来感觉几乎是一模一样。如果你已经有 AirPods Pro 的话，就不用再花钱买 AirPods 第3代了，因为戴起来的感觉是一样的。你只要把 AirPods Pro 拿掉耳塞，它就是第3代。而且说到这两个的差别呢，现在有一个非常尴尬的点，就是 AirPods 第3代其实跟降价后的 AirPods Pro 价钱是差不多的。那另外呢，如果你原本是1、2代的使用者，你想要换成第3代的话呢，有几个比较重要的点。第一个就是它形状不一样嘛，所以要非常注意，它戴起来的感受跟密合程度就是没有1、2代好。我自己本身呢超爱1、2代的设计，因为它可以让我戴到完全忘记它有在那边。但是第3代戴到目前为止呢，我一直都有一种恐惧的感觉，就是害怕它什么时候会掉出来，你知道吗？而且这种情况呢，不是只有我一个人而已。我身边呢有2个已经开箱的朋友，他们都说跟耳朵的形状没有1、2代一样那么合，所以我非常不解为什么他们要把1、2代的设计改掉。当然，唯一可以解释的理由就是他把电池往上移了嘛，就是它这边变得比较大一个，所以它可以装更多电池，但是取而代之的就是它的舒适性就没有那么好。那这一次呢 AirPods 它耳机的本体续航力是比第2代还要好上1个小时，就是第2代耳机的本体最长可以听5个小时，那第3代是可以听6个小时。那搭配这个充电盒使用呢，最长可以达到30个小时的续航力，而且这一次这个充电盒呢可以使用 MagSafe 无线充电哦。那除此之外呢，这次 AirPods 第3代它也有几个非常重要的特色，就是它终于开始支援空间音讯了。空间音讯如果大家不知道是什么的话呢，就是你在听音乐或者看影片的时候，它会有空间感。例如说现在有一辆车从左边开到右边，你如果转头的话呢，它一样会在这样子的相对位置开过去，它不会因为你头转，所以它的车变成从前面到后面。当然呢，并不是所有音乐还有影片都有支援这个空间音讯哦，你必须要使用有杜比全景声的 Apple Music 音乐啊，或者是影片。另外呢，还有一个使用 AirPods 的人都遇到过的问题，就是防水。我相信有非常多人都曾经把他们的 AirPods 丢到洗衣机里面去洗。那这一次呢 AirPods 3终于加入了防水抗旱的功能，它有 IPX4 等级的防水，就是你要拿去运动啊或下雨天都没有问题，但是还是不能丢洗衣机去洗哦。那充电盒更不用说了，充电盒应该就是完全不能碰到水。那这次呢 AirPods 3它有支援一个全新的功能，叫做适应性等化。这是一个怎样的功能呢？就是大家知道你在室内听音乐跟在室外听音乐听到的声音一定不一样嘛。那这个时候呢 AirPods 它在你耳道里面有一个麦克风，会随时监听你听到的声音，它会依据它收到的声音呢去调整它音乐的中低频，让你在不同环境下呢听到的声音是差不多的。那我自己是还蛮惊讶，说它这样子离嘴巴距离那么远，它收音依然是非常清晰的。你在讲电话的时候声音会特别好听，尤其是在 iOS 15之后，你用 FaceTime 试看看，你用任何一代 AirPods 讲话声音都特别好听。然后我再带1、2代来给大家看一下差别。1、2代的话是这种感觉，就是这一根会整个露在外面，然后第3代的话呢是几乎看不到的，像这样子。然后还要讲到一个女生才有的问题，就是你戴耳环的时候会敲到，当然这一代也不例外啦，只是它敲到的那个范围就比较小，就是只有这一段而已。因为之前那个柄很长啊，就真的很常敲到耳环。然后充电盒跟 AirPods Pro 比的话呢，
我有的时候会分不清楚哪一个是哪一个，因为两个真的长得太像了。就是如果你不要摆在旁边的话，你摆在2个地方，你会一时分不清楚它到底是谁。那另外呢，就是这一次第3代它是完全没有降噪或者是环境音的效果，因为它就是没有耳塞嘛，所以它完全是一个开放式的状态。所以如果你是有在追求降噪这件事情的话呢，还是买 Pro 会比较好。不过就舒适程度呢 ，AirPods 3还是比 AirPods Pro 好。当然你可以去换耳塞什么，但是比起1、2、3代 AirPods 的那种戴起来没有感觉的舒适感呢，真的是比不上。那至于在音质的部分呢，我自己觉得它比1、2代还要进步非常多。就是我在听1、2代的时候呢，它的中低频是完全糊在一起，然后再直接爆在你耳朵的那种感觉。但是这一次第3代呢，我觉得它的中低频它是有拉开，然后让你觉得不会说所有的声音都挤在一起的感觉。但是要跟 AirPods Pro 比的话呢，我觉得它的声音就是一个没有耳塞的 AirPods Pro。它给我的感觉就是这个样子，因为 AirPods Pro 它有耳塞嘛，所以它可以控制你耳朵里面听到哪些声音，而且控制的可以非常好。但是今天 AirPods 第3代它变化因素就变得比较多啦，必须要这样子讲。所以我会说 AirPods 第3代它的音质也非常的好，只是因为没有耳塞这一点呢，所以你在听音乐的时候受到的干扰会更多，所以音质多少是会有一点影响。所以讲到这边呢，有哪一些人非常适合 AirPods 第3代？我觉得这些人还是有的，而且也不少。就是你很期待 AirPods 1、2代的那种舒适感，但是音质又更好的感觉，而且你可能本人并不是非常需要降噪，然后也不喜欢耳塞的那种感觉的话呢 ，AirPods 第3代就非常的适合。那哪一些人又应该要买 AirPods Pro 呢？毕竟这2款现在在市面上的价格其实是差不多的。AirPods Pro 就是你对降噪有一定的需求，而且你不介意耳塞，我觉得这一点非常重要。因为有些人买了 Pro 之后才发现那个耳塞跟他的耳朵非常不合。就是你今天可能是要在家里用啊，或者是你在通勤的时候你想要阻绝那些外面的噪音，那这样子 Pro 就很适合。那今天如果说你都在家里工作，而且你家里不会有噪音需要阻绝的话呢，第3代可能反而比较适合。那如果你是对音质比较要求的人的话呢，1、2代就不用选了。所以今天的开箱呢，主要就是这样子咯。大家有什么感想呢？记得在留言区跟我一起分享哦。我自己是蛮不后悔买这个 AirPods 3的，而且我会一直用下去。就除了右边耳朵会一直有一种掉出来的感觉之外呢，我觉得这一次的升级还算是蛮不错的啦。就是像它的续航力增加啊，或者是防水等等的功能。好，那我们今天开箱影片就到这边咯。我是苹果妹，我们下次再见咯，拜拜。